3年入行，5年懂行，10年称王。宁愿10年做一件事，也不要1年做10件事。心慌难择路，欲速则不达。熬得住就出众，熬不住就出局。成功靠的不是豪言壮志，而是脚踏实地、持续不断的努力。10年磨剑无人知，一招出鞘震天下。前面还有好长的路要走，所以一定要冲，你一定行。Okay.